也会觉得不舒服，就可以撤。両方軍の勇士たちとはここで待ち合わせるつもりだ。哦，这里是一个约见面的好地方。なるほど。街道から見えませんし、良さそうですね。感觉这里之后就会发生什么战斗一样。お宝見ここです。那小黑太厉害了吧？我在这里，他说找到宝箱了。哇！结果宝箱完全在另一面，他居然从这一面就可以感受到。超强！他秀出宝藏的味道。这游戏各种可以吐槽的。他闻出宝藏的香味，这里有一个宝箱。我闻到了。多头蛇是什么？这种怪物！天哪！哇哦！龙神强化，必须要用必杀技才完。私の番だな。我们都走不过去。好，到仙阳学姐，直接赏他们一发，赏他们一发 S 技。赏哪里？要打到多头蛇。只有这一只最好，上吧，学姐再次龙魂猛击，上啊！下！走了的，哇，学姐好强，那多头蛇都要挂了，哇塞！这里 ，nice， 冰毒五六是真的很弱不舒服啊！他还说什么，好像叫救护车，对啊，太恐怖了吧！真的要不要赶快那个、啊、侧躺真的会好吗？我那时候以前记得看那些就是要用侧的、嗯，你还不能正的或者反。用侧面，疾风感，多头蛇先留着，还没看看他呢。撞炸！死了！私の番ですね。看看多头蛇。敵ユニットの傾向を解析。哔哔啵啵哔，多保重啊！不是关起来不关起来问题啊，就算关了，他可能也在那边晃啊。就是自己要好好休息啊。对啊，你可以侧着躺，好好休息一下。对啊，不要不舒服，勉强自己那个，就是硬要爬起来做事情或是看东西，真的会对身体不好。想想你的身体，想想你的孩子。不是要孩子，把身体当成你的孩子，没有错。可能会少一个干爹，巧克力才不在乎呢。いい手応えだ。やりました。五五月之气息。你们有什么要反驳的吗？いい感じ。無理だね。因为我没有干爹，他们都是我的小队长。哦。干嘛把他们说这么老？我实在是看不太懂"矮巧吃行"是什么意思。白羊，矮巧吃行，那是什么意思？我也不太懂。好猛哦！我第一次看到。有事吗？我又在拿到一个白羊了。来确认一下。圣灵树 ，nice。嗯，哇，又拿了一个白羊，好多白羊，好多好多。嗯、左边的宝箱还有，嗯，我、哦、差点迷路了。我们刚刚是先来左边，所以是右边还没去。嗯，还好我非常的懂这个 map。
然后 you very down。那当然，这走路的时候，哦，一个大怪兽，我看到了，超级真是吓鬼。我要等一下再打，好恐怖。这也是一个大怪兽啊！哇，一个超大怪兽，各种下下。注意什么？没有啊，我只是跟大家结束了。注意，大怪兽白。哎呦呦呦！这里也有个大怪兽，为什么？超大那个九头蛇吗？那个？啊！哎呀，好恶心啊！多头蛇。哎，你看它那个中间肥肥，不知道是它怀孕还是它吃太肥。啊！你在干嘛？迈尔，都过来哦！我们会打拳哦！我看到怪了，怪了！试试，来！他吓到，他吓到！快点！打屁屁！哎呦，你戳人家屁屁！当然打屁屁啊！你看你小队长生气了，谁是大怪兽？不是啊，是小，是百里啊，不是大家，是百里，不要误会，就是你。还有这个很放大的表情，要说就是你。麦，多头的，西内，真是猛攻，打扁他。啊。你能冲啊！好死好死！哎呀呀！还好只有一只，刚刚的宝箱里面才是夸张，明明就是一个宝箱，里面却放了那么多怪物，莫名其妙。好，学会一个新技能，按太快了。噔噔噔噔！耶！试试。我的噔噔噔噔噔噔，那你再跳。背后，哎，打不到。他为什么可以跑这么快？太快了，好恐怖啊！哦，好。哼哼，抓准好时机。Perfect。如果宝箱内怪物越多，宝箱越大的话，那个宝箱太比。主角群还高了，真的。嗯，我也很好奇他们到底如何把那个宝箱给打开。想想一个巨大的宝箱，跟房子一样大，光是打开就已经好困难了。靠着打，最后一击。哔哔啵啵哔，四面松鼠，宝石般的矿物，他眼睛好漂亮哦。嗯，但是还是得死。好可怜，反而趁着人家还找我打架，这是他的问题啊。我也不想打他，可是他找我打架，我只好就是以礼相报。嗯，说不定打完之后我们就是好朋友啦。真的吗？对啊，这是一把消灭人。我都是抱持这个想法去跟他们打架，结果没想到打完之后他们都不见了。就是你把他消灭掉了，害我都没有朋友，真的是太难过了。真的吗？你真的很难过吗？对啊，我想跟他们当朋友，结果打完之后他们就消失了。只有你打完之后还在。私の番だね。哎呦，都打打回去。感觉他手里面就很多很肥美的肉。チャンスだ。一気に決めよう。大闸蟹，帝王蟹。啊。
明之冲击拔打，感觉他防御就很高。哇、哦，这样打还只有三千多。我的哇！学姐刚刚那几把打飞嘞，超强，超远的哎，莫名其妙，叫我怎么打我还打得到？打太远了吧？太扯了。真的有点智障，真的很远呢、欸，整个打飞出去。来看一下这个大螃蟹，赞助吃螃蟹。解析完了。哎，私の番だね。我刚按太快了，没有看到他的介绍。双手拥有尖锐的爪子，放出不祥的魔手，外形不祥的魔手。哇，他外形感觉我还蛮好吃的。哈哈，是这话。ただそれだけさ。螃蟹。可以做吸油棒。赞助吃螃蟹。走，吃。尽管吃，哇！冲啊！这里感觉可以钓鱼吗？不可以钓鱼。可是你好像很想钓鱼。我没有。可是你看前方有一条鱼。那个是要打的，我知道才可以当朋友。哦，你想跟他当朋友？不想，因为前面那一只没有要跟我当朋友。真的？哎呦，都要艾艾略特艾玛。没有，那些人不在、嗯。没有想到会需要他们。嗯。那群没有，不是 那些小 DA 们。没有，我只是你只是单纯不想要带着他们而已。这有问题吗？嗯。这不是很正常吗？没有啊，完全没有问题。怎么会有问题呢？我怎么敢？对啦。我怎么敢对你有问题？以你的身高，我觉得你也。嗯，这是一个用身高比较的世界。对啊，身高越矮，所以我不敢、啊，我怎么敢？哎呀，我怎么敢啊？嗯，感觉你就充满着怨念。没有啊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呦，很多话呢，很多怨言想要说呢。你刚刚声音好难听啊、哦。就跟你公公一样哦，没有啊，不一样。像是个奸诈的小人。你刚刚那个比较奸诈，这代表你演绎的很好，你很有演戏天分。好爽，好爽！你看一下就爽。以前有这条路吗？我的猪血糕掉不下来。猪血糕，你个吃货！你才吃货！哦，来了来了。火灵窟哦，哇，好漂亮啊！突然间冒出来的，看起来蛮漂亮的，很喜欢这种遗迹的东西。果然这里也有遗迹。我小时候到这附近游玩，应该对这里了若指掌。内战之前是不存在的啊、哦、！OK， 还吃还吃。现在不是绕远路的时候啊！现在不能去哦，所以这里还不能来啊 ？No！ 哦，还要我们准备作战，所以不能先进，要先去别的地方。我前方还有个宝箱啊，先过去拿一下。路上还有个小企鹅，鸡屁。哦，这里都不能骑车，真的是走的脚很酸呢。嗯，那你就不要让学姐走啊，啊，让李恩走啊。学姐很厉害啊。哎、嗯欸，这里可以钓鱼。哦耶！走嘞，走嘞，钓鱼喽！哇，好漂亮的鱼哦！钓上来，哎呀，你还太难钓了吧！哇塞，哇塞！不是啊，他刚